好，来关心听澳中华女网上午传来好消息了，女子双打何秋香以及何秋梅姐妹在准决赛以6-1跟6-0压倒性的胜利，直落二气走日本队，顺利的拿到了决赛的门票，也等于说呢，中华队在女子双打方面至少有个银牌是跑不掉了。面对接下来的决赛硬仗，教练会利用这两天来继续密集的训练。